伦，要不要也来一起看看做一些糕饼？你们看，我是已经全副武装了，包的好丑，看，这就是专业跟非专业的不同，我们术业有专攻，不好意思哦，丑很多，对不起大家。那我做完。我还是当我那种购主或是商业老师，不能让本人来做任何跟那烘焙相关的事情。爸爸的厨房也炸了哦，这是主厨吗？主厨啊！哇，连主厨都找来了，果然朱哥对我很好。你有没有特别满意的做？像我们今年比赛的产品，参加荣阳署举办的这个国产红豆竞赛，哦，就是这个对不对？我刚看你准备了金奖给我看。对，那刚好今年很荣幸我们可以 OK 好，那我想觉得说你可以做这个行业做这么久，就对这种糕饼很特别有热情，对不对？我们进入这个行业，其实我是阴错阳差，开始家人会希望我考公职，然后你来做主厨。对，一开始可能是从普通生，一路花了30年就当主厨，对不对？对，这真的是一个那种奋斗日记的概念。